感谢卢雅文为我们带来这首灵动的小曲。接下来将为大家献上的曲目是 A 小调练习曲《东风》，演奏者张晴萌。这首乐曲又称作东风右手速度练习曲，描绘一幅革命失败的悲剧画面，表达了作曲家的革命意识和反抗压迫的心愿。让我们一起来欣赏张晴萌的演绎。感谢张晴萌的演奏，让我们仿佛又重回那纷乱的年代。接下来的乐曲
同时是一首爱国主义的音诗，由郑迎秋为我们带来 C 小调练习曲。